马可福音九章三十三到四十节，他们来到加百农，耶稣在屋里问门徒说：“你们在路上议论的是什么？”门徒不作声，因为他们在路上彼此争论谁为大。耶稣坐下，叫十二门徒来说：“若有人愿意做首先的，他必做众人幕后的，做众人的用人。”于是领过一个小孩子来，叫他站在门徒中间，又抱起他来，对他们说：“凡为我名接待一个像这小孩子的，就是接待我；凡接待我的，不是接待我，乃是接待那差我来的。”约翰对耶稣说：“夫子，我们看见一个人奉你的名赶鬼，我们就禁止他，因为他不跟从我们。”耶稣说：“不要禁止他，因为没有人奉我名行义的，反倒轻易毁谤我。不抵挡我们的，就是帮助我们的。凡因你们是属基督，给你们一杯水喝的，我实在告诉你们，他不能不得赏赐。”接着是正道，我们正道的题目是要和睦，不要争着做头目。我们请江龙传道。弟兄姊妹平安，很高兴今天又有这个机会在这里一起跟弟兄姐妹们来思想上帝的话语。那原本我今天是要分享是马可福音九章的三十三到五十节这一整大段，但是呢，因为今天就是这个这段经文实在太很大，那我们当中有儿组的小朋友在当中，所以我决定把它拆成两次嘛。那希望下一次我们有机会继续来分享。那真做头目其实就是真的当老大，真的当老大。那选这个题目啊，和睦。其他是这个头目啊，其他是为了发音上的一个对称啊。那好强争胜在我们每一个人的个性当中啊，多少都有一些嘛。那有时候我们不一定是要争第一，可能因为我们只不过是想着说，满足我们这一种我比你好啊，我比你强啊，我比你优，比你资深哈，比你专业，高你一等，就是这样子一个心态。那在我们每一个人的成长过程当中，它其实也是，就是不自觉的就会显露出来。我们在学生的时候会争这个成绩的排名，那考升学的时候呢，就会比这个学校嘛。那在团体当中呢，可能就真正要当这个意见领袖啊，或是当老大。那在职场上也是一样，职场上你可能为了业绩啊，你还为了生存，那你也会为了老板的肯定。结婚之后呢，可能你的拿配偶的这个成就啊，以及你的生活条件，或是你开的车子，你住的房子，又在那边比，那有了孩子，又继续又开始比孩子的那个成绩啊，这个就是他又回到一个循环。那所以啊，我们今天的经文呢，我们来看的时候，其实他也是在这样子的一个好强争胜的一个气氛开始。那主耶稣的门徒们呢，他们为了真的要当老大，彼此争论，互不相让。那只不过这个
门徒他们争论的，我说他的这个时机啊，是既尴尬又讽刺，既尴尬又讽刺。他到底主耶稣他怎么处理？那我又要在这当中要学什么功课？那一下我们就一起来看这一场所谓的头目之争嘛。那首先我想请大家留意的第一个重点是，它是在经文的33到34节，我给它一个主题叫做不和睦有主同行也枉然。不和睦有主同行也枉然。那经文是这样讲，他们来到加百农，耶稣在屋里问门徒说，你们在路上议论的是什么？门徒不作声，因为他们在路上彼此议论谁为大。我之所以称这个时机是尴尬的，因为主耶稣在31节的时候，他才跟门徒交代完说他将要被抓被杀，第三天从死里复活。我们从门徒在那边争着要当老大，我们可以知道主耶稣讲的重点，门徒是听见的，门徒听见主耶稣说我会被杀害。只不过最重要的重点，主耶稣说他会三天后死里复活，门徒没有听明白，也没有积极的去澄清哈，所以呢，他们以至于他们争相要抢做这个老大，争相要抢做这个后主耶稣时期的头目，当老大。至于我说所谓的讽刺是什么呢？在整个过程当中啊，主耶稣与他们同行，在他们当中，可是呢，门徒为了要争老大，他心中只为他自己在盘算，他只为自己盘算，就把主耶稣当成形式上的同行了，实质上就是把主耶稣放在眼里面。当我说这个门徒他们实质上没有把主耶稣放在眼里面的时候，我不知道各位是不是有点耳熟哈，主耶稣道成肉身降世为人啊，住在我们当中，与主耶稣同在最久的哦，莫过于是主耶稣的家人哦，他的家人跟他关系是最密切的。但是我们就说，照理说这个密切的关系的话，主耶稣应该是得到最大的支持哦，但是在这个马可福音6章4节那里有一段说，耶稣对厌弃他的乡亲，对厌弃他的乡亲说，大凡先知除了本地亲属本家之外，没有不被人尊敬。也就是说耶稣他在自己的家乡，甚至在他的家里面，都没有受到很好的尊重以及用爱接纳。那这些人跟主耶稣相处了这么久，其实也是一种不求和睦，所以我说有主耶稣同在也是枉然啊。那我们现在跟主耶稣是一家人了，那我们是否有比外邦人更和睦、更彼此相爱的这样子一个记号呢？那主耶稣却说这样子的记号就是主门徒的记号，这个是在约翰福音的13章35节，大家可以看。那这些经文呢，对今天基督徒还有一个提醒，就说当我们把以马内利的神与我们同在，我们常常挂在嘴边的时候我们也应该以门徒这里的一个心态当作警惕，当作一个警惕。当我们弟兄姐妹一起在共同服事的时候务必要有一个合一的心志，不要光打着说主耶稣与我同在打着这样子一个照明，不顾其他人的意见进行一己之私也就是光嘴巴说主耶稣与我同在，
那各持己见，互不相认，不能和睦。既然以马内利的神是与我们同在，而且是随时同在，所以啊，这些彼此相争的事情呢、啊，以马内利神啊也都看在眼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35-41节，主耶稣啊，透过这一节他来教导门徒为什么要和睦，不要真的当老大，不要真的做和睦啊。35节说，耶稣坐下，叫12个门徒来说：若有人愿意做首先的，他必做众人幕后的，做中人众人用人。好，我把这一节经文给他一个重点，叫做头目，就是要成为最小。头目就是要成为最小的，是成为最小的。这是一节非常经典的一个教导啊，那许多的讲台的信息不断的在引用或提醒。我相信啊，每一位的基督徒也都非常的耳熟啊。这是一个头目的原则，老大的原则。不过，对于当时的门徒而言呢，他们并没有领受到这个教导，他们还不知道这个教导。是因为这件事情主耶稣才讲的是教导啊，所以他们听到了主耶稣要被杀，他们当然就想着要当老大，真的抢当老大。那不管他们争什么，争这个身份啊，或是以这个身份辈分啊，或是以他对这个团体的贡献度啊，或是在这个到底谁比较在主耶稣面前比较得宠啊，不管是以什么样的一个争论的重点，我相信他都是一个所谓看别人比自己弱，看别人比自己弱这样子的一个心态啊，就是所以才会谁也不服谁啊。这也难怪，因为如果真输了的话，那就可能代表我们口才不如你嘛，我的能力不如你嘛，或是我的气势不如你。那如果他服输的话，将来主耶稣真的回到天上之后啊，他可能还会听这个头目的话，我们叫他做什么他做什么。那如果他不服输的话，那各位就可想了嘛，他这个时候他们真的面红耳赤，到时候我还是要谁也不让谁啊。那这个所谓的团体大概就可能就瓦解了。但是啊，主耶稣在这里啊，他的教导是给人耳目一新啊。我说给人耳目一新啊，主耶稣说：哦，不是的，你当上了头目啊，不是要做老大使唤的，而是要当仆人服侍的。你就是要抢着成为最小的，就是要在比任何评比上被人家认为都最小的那一位啊，你还要比他小。所以这个讲法，这个观念实际上是门徒大概没有办法理解的，就是他们想都没有办法想到的，不管是真的争到的老大的人，或是争输的人，他都没有办法想到的。我争输了，结果你还来服侍我，这个是很特别的。那我们相信只有一位神哈，那这一位神呢，比所有世上任何最权威的人都要大。我相信我们基督徒都不会否认这个事实哈。但是这正是主耶稣基督他道成肉身在地上服事的写照。我刚刚读的前面那段回应经文呢，腓立比书那一段，其实就是在讲到主耶稣他怎么样子从至高至尊降为至卑。